夫人，吃口东西再睡，免得半夜饿醒了。我自己来。夫人，今晚可否稍作歇息？衙中刚送来紧急公文，我得去处置。明晚定多陪你几个时辰，可好？不用了，一刻也不必陪，公务要紧，你快去吧。你当真不留我？不留，绝对不留。笑话，就算再贪恋他的美色，也不如我的小命重要。我去。往常嚣张跋扈的公子哥，怎么成了爱哭鬼了？不就是摔了脑袋吗？玉环，我是死过一回的人，我重生了。那我倒要问问，我跟王灵川能不能白头偕老？你性子烈又善妒，眼里连只母蚊子都容不下。你快临盆时，撞见王灵川和香山贝妹多说了2句话，气得当场发作，难产而死，一尸2命。玉环，你太在意他了，恨不能让他天天黏在你身上，你就放过他，也放过你自己吧。胡言乱语！我萧玉环可是京城第一美人，怎么可能是这种下场？你不信？今日午时，宫里的德妃将会诞下一个皇子，随后他便会落水身亡，小皇子交由皇后抚养。你且看着，看我说的对不对？听说了吗？宫里刚传的消息，德妃娘娘午时诞下皇子了，皇后娘娘膝下犹虚，德妃这下可是抢了先机啊！哥哥没骗我，他的话都会应验，我会为了一个根本不爱我的男人惨死。我磨了他3年，翻出我爹才逼他娶了我。新婚夜我强拉着他圆房，折腾了一宿。第2天他跟没事人一样去上衙，我却腰酸背痛下不来床。既然强扭的瓜不甜，这命我必须保住。夜里冷。夫人可是怕冷，想让为夫给你暖手？不是，夫君公务繁忙，甚是辛苦，就不必往我这里跑了。这手炉用的是精炭，能烧1整夜不灭。你在书房用得上。夫人是想让我在书房待1整夜？书房里有床，你今晚就宿在那里吧。当真？真，快去吧。或许以前我逼得太紧，在他眼里我估计跟个不知烟足的母夜叉似的。明天还得回趟娘家，问问我哥这乡上表妹到底什么时候来。让我逮到了吧？大白天看什么话本？哥，你来真的？真被多赦了？少在这惹闲。说正经的，以你这霸道骄纵的性情，其实跟武状元赵普更般配。那武夫又糙又野，哪有我家夫君清爽？灵川身上可是常年带着竹叶清香的。妹啊，你可知前世你死后，王灵川大门不出二门不迈，连滴眼泪都没人看见，倒是那赵普趴在你坟头上生生哭了3天3夜。王灵川虽是个玉面郎君，但他心思太深，你把心全拴在他身上，情绪全被他牵着走，迟早要出事。不如找个知根知底，把你放在心尖上，命都没了，要清香有什么用？行，那你把赵普约来，我见见。还真有股很浓的香衣子味儿。看来哥哥没骗我，他来见我前至少洗了3。听闻你近日频繁回娘家，可是那王林川待你不好，他若敢负你，我这就去翰林院揍他。唉，他待我性子终究不合，这辈子恐怕很难携手走到头了。哼，我来接夫人回家。要命！他怎么这时候来了？夫人最近总回娘家，又见故人，可是我哪里做的不好？夫君多虑了，我只是有些想家。大人，夫人到府了。表哥，你咋才回？我等你好久了。秀儿，你怎么进京了？今年天旱收成不好，娘让我进京投奔你找活干呀。乡下变媚，你是害我吃醋发狂，一尸2命的催命符出现了。你表嫂喜静怕闹，你住府里绝不方便。我这就命人在城外给你租个偏院，你即刻搬过去。夫君说的什么话？既然是自家表妹，哪有住外头的道理？
必须住家里。不行，这丫头乡下来的不懂规矩，举止粗鄙，万一冲撞了夫人你。表哥，你才当了几年官就瞧不起乡下人了？没科考前，你自己还不是在泥地里打滚的村夫？只要我表现的足够大度，不吃醋，我就能活命。这两人若真有情，我不如早点促成他们，赶紧和离。走，进府。平日夫君上衙，我正愁没人说话呢。夫君，你快去后厨看看今日的菜色安排，别怠慢了表妹。表嫂，来之前我以为你是个架子大的官家小姐，没想到你人还怪好嘞。你只管把这儿当自己家，你表哥他身子向来柔弱，多你一个人照顾他，我做正妻的也更放心。啥？表哥身子弱？我可怜的表哥，他是不是在京城被人下黑药了？这是何意？表嫂你不知道，以前在乡下无带牲口，表哥他一个人能拉犁耕2亩地啊。上山打猎，他自己单肩扛着一头大野猪，健步如飞。他连村里的恶霸都敢揍，10里8乡就没人敢惹他。不对啊，每次我稍一强势将他推倒在榻，他便耳根通红，毫无招架之力。这厮难道一直在老娘面前专战五章？夫人，表妹下午没同你胡说什么吧？没，表妹她挺懂事的。多吃少说。一人能扛大野猪的体力，若他真是装的，那他平时那副任我视为逆来顺受的模样，到底安的什么心？夫人在想什么这么入神？想你。先吃饭，一会儿回房，我都依你。天塌了！我不是在想那个，扛野猪的体力，谁要你依我？会出人命的。夫人，夜深了，可要即刻安休。老娘还没使劲儿呢，你碰什么瓷？夫君今日似乎格外娇弱，这哪里软了？这紧实的肌理，柔韧的线条，分明蕴藏着极强的爆发力，跟我那游手好闲的亲哥比，简直是铜墙铁壁。夫人，为夫任你处置。以前我怎么瞎了眼，竟没发现他是装的。夫君，你这力气怎么如此大？夫人，你去哪儿？你是在气我昨日耽于公务，还是气表妹今日搅扰？今日奔波，我累了。夫君今晚还是去书房歇息吧。明日我要回娘家小住。夫人，你以前从未与我分过房。表嫂，原来你喜欢看男人打架，那你让我表哥天天给你练啊，他功夫可好了，一对宣花大板斧，耍的那是虎虎生风。板斧？可不嘛，我表哥还是我们那的打虎英雄呢。他单枪匹马打老虎那天，县令老爷带着锣鼓班子亲自送的牌匾，现在还在老家堂屋里挂着呢。是吗？我还真不知道呢。好你个王林川，你瞒的可真是滴水不漏啊！虎胆英雄，大板斧，在我面前装柔弱是吧？他既不想见你，你日日在此做痴情状给谁看？你们这些文人心思九曲，最是薄情。若真有幸，请快他扶起回家。赵将军，此乃王某家事，不劳费心。哼，堂堂翰林院清贵，只会惺惺作态。夫人，赵将军他欺人太甚。
环妹妹，不是这样，她刚才明明不是，她装的。这狐狸精怎么变脸比翻书还快？赵将军先回吧，我有些话需单独同王灵秋说。这里清静，说说吧，那些你没说过、我不知道的事。我此刻才算彻底明白他真正的力量。说他想制住我，我简直如蝼蚁般毫无还手之力。以前我拿着马鞭按着他，如今想来，我简直是个被他玩弄于股掌的笑话。放开我！夫人，你在怪我？你堂堂打虎英雄，故作柔弱骗了我3年，究竟有什么企图？我出身寒微，为了不被欺辱，才学了些粗笨功夫。我这样粗鄙的人，远不配入你的眼。可京城谁不知，萧家大小姐最厌恶粗野武夫。我怕你不爱我，怕你不理我，所以才不敢在你面前显露半分力气。所以，为了爬上萧家的这棵大树，你就演了3年的柔弱书生？不是的，嬛嬛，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，我都可以学。若你如今喜欢赵婆那样英武的，我也能。不必了，你回去吧。过几天我会派人把和离书送去王府。嬛嬛，明日皇家秋夕，你千万谨记，无论如何离嘉义郡主远些。为何？前世在猎场，你见他向王灵川讨食，便毒火中烧，与他起了争执。后来你的马受惊，险些丧命。事后有人看见嘉义郡主的心腹在马厩鬼鬼祟祟，他父亲是手握重兵的靖北王，我们惹不起。猎场刀剑无眼，你必须忍。知道了，哥，我正跟他闹和离呢，他跟哪个女人有勾连，我才懒得管。这身段，他这是不打算再装那副清冷柔弱的书生模样了。跟屁虫！王学士，早闻你诗才经世，今日秋猎盛世，怎可无诗？不如就此情景，为本郡主赋诗一首。郡主谬赞，臣今日随驾，职责在身，不敢有半分怠慢。且山林旷野，实非迎风弄雨之所。郡主若想听诗，还是另请高明吧。嬛嬛，松手！嬛嬛，你怎么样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别怕，没事了。我们掉在后叶子上，拖不抖。是我不好，是我没护好你。处理猎物手法如此狠辣熟练，这哪里是翰林院的玉面书生，这分明是个野外求生的活阎王啊！我幼时跟着猎户学过，打个野味不在话下。你小时候既然爱读书，怎么又想着去学武？我从小没有父亲，只有寡母相依为命，村里总有人欺负我们孤儿寡母。再加上我生了这样一副面孔，母亲总是不放心，没奈何，我只能去学拳脚防身。我比别人练得都狠，命都不要。到后来10里8乡，再也没人敢打我的主。是啊，一个毫无没神硬功夫傍身，在这吃人的世道里，早就被人生吞活剥了。我明明最讨厌汗臭味，可此刻裹在这味道里，竟觉得前所未有的安心。今天，谢谢。嬛嬛，不管你是要留我，还是要弃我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会护你。他的心跳，他的温度，原来被他舍命相护是这种感觉。王灵川或许还在等我的和离书，可我却没有提笔的勇气了。猎场出事后，王灵川在安陵院告了长假，我派人去王府探望，他背后伤势极重，连起身都困难，须得日夜趴卧静养。他每日派人送药材来，放下便走，从不多言。妹啊，他虽瞒了你武功的事，但这舍身相负的心意倒是个真汉子。
嬛嬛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可以打我、骂我，一辈子不原谅我，怎样都行。可你别不理我。夫君，你身上有伤，早些休息。你叫我什么？我以前都被他骗了，早知道这柔弱的夫君力气这么大，体力这么好，我前3年何必处处像护崽子一样护着他？嬛嬛，你要珍惜。你现在知道了？洞房那夜我都不敢碰你，生怕控制不住自己的力道。那时你穿着戏服，好像一个琉璃做的小人，我怕轻轻一碰你就碎了。哦，所以你就跟个木头一样坐了一宿。我也没想到，夫人后来嫌我太木讷，直接气得把我推倒了。闭嘴，睡觉。表嫂，你看我说的没错吧？表哥这满腹挥得多威风，10里8乡没一个能接住他3招的。行了，拿去买糖吃。大人在这谈正事，小孩子别瞎掺和了，出去玩吧。得嘞，表嫂，你俩慢慢练。站住！有汗，去洗洗。脏了夫人的手是我的罪过，那夫人陪我去沐浴更衣。王一川，你放我下来！夫人，为夫力气大，你挣不脱的。嬛嬛怎么了？夫君力气大，一直护着。接着装，这时现在连掩饰都不掩饰了。以前半可怜骗我，现在情话张口就来，一招接着一招，我根本招架不住。这老参必须每天喝，还有不许动气，不许作妖。那个王林川要是敢惹你，我立马拆了他的翰林院。哥，你现在好歹也是国子监的，怎么成天往我这儿跑，紧张兮兮的，哪还有半分尚书公子的样子？你说我像老鼠都行。玉涵，只要你平平安安的，哥这辈子就值了。哥，你放心，这一世我一定长命百岁。嬛嬛，你坚持住，我不要孩子了，我求你。嬛嬛，我怕。夫君，莫怕，我跟孩子都会好好的。放心吧，我爱你。秀儿，你这死丫头，竟然真把这外号告诉他了！表嫂问，我哪敢不回答嘞？哦，这一世，我的妹妹终于白头偕老。重生一次，我明白了，最珍贵的不是那个清冷高傲的玉面郎君，而是这个为了我甘愿收起獠牙，装作柔弱，能在关键时刻为我撑起整片天的王二妮。